一大早，香嫂背着竹篓，沿着溪流逆流而上，想看看能不能发现什么好宝贝。结果走着走着，意外在溪流边发现一棵野生酸果树，熟透的果子有部分已经掉了下来。香嫂拿出随身带的柴刀，将地上捡的果子切开，品尝了一下，发现果肉洁白，质地爽脆，已经完全成熟。她心中一喜，立马从竹篓里取出编织袋，利索地爬上树，打算把树上的酸果全都摘下来。这种越南酸果外形酷似青芒果，果肉白皙，纤维丰富，口感清脆，直接吃酸香开胃。若是蘸点盐和辣椒粉，更是风味十足。香嫂早就想好了，把这些酸果采摘回家，用盐、辣椒粉和白糖腌制，然后装进罐子内，拿到集市上售卖。这样的小菜爽口又下饭，肯定特别受欢迎。